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尼亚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非洲来》第3季第4集。这一集主要讲弗莱和哥哥的故事。20世纪，布鲁克林实习医生初级医院，弗莱妈妈正在这里一边生产一边听棒球比赛。很快，弗莱出生，父亲为他取名菲利普，没错，就是那个菲利普。因为美国人的姓名是以名、姓为序排列组成的，所以弗莱的全名叫菲利普·基·弗莱。但弗莱哥哥杨希似乎并不喜欢弗莱，他总喜欢抢弗莱的东西。当然，对于二胎，可能老大多多少少有点不满，这也能理解。31世纪，弗莱正在和小伙伴进行买马比赛，由于比赛难分胜负，科学家还用电子显微镜判断结果。可即使是这样，教授和弗莱的马也依然纷纷失败。豪华包厢，父母告诉艾米，今天的赛场上他们有4匹马和2名骑手。说着，把最好的骑手介绍给了艾米。一会儿，半人马比赛开始了。弗莱叫莉拉来个幸运之吻，莉拉勉强同意。结果弗莱真正想要的是幸运舌吻，不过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又输了。中场休息，弗莱和赫米斯来到马全餐小卖部买吃的。老板说，我们这里的马都用100%的马肉喂养，保证马味翻了个倍。于是莉拉来了一份无胆固醇马纳啥煎蛋，赫米斯来了一份马口可乐，而班德则来到马场给其他马注射昏睡药。艾米的相亲对象看到后大声制止，班德便给他也注射了一份。之后比赛继续，尽管弗莱向马神祈祷，但因为班德的昏睡药，所有的马儿都哈欠连天，连弗莱自己也被传染。只有班德的马儿跑到了终点，他因此获得2500美元。毫不知情的弗莱十分愤怒，他拿出仅剩的1块钱，却没有想到风又把这1块刮到了电线上。弗莱为了拿回它，不仅被电击，还被雷击。如此倒霉的他，让他不禁想到，在过去年幼的弗莱也是这样，他总打不过哥哥。可当他有了欺骗叶子的幸运草后，他就突然运气很好，还能完美投出3分球。回到公司，看到班德数钱数到手软，弗莱不以为然，表示要是自己的幸运草还在的话，也会赢很多钱，并且头发也还会在。正说着，机器人就为他送来了新的头发。等弗莱戴好后，艾米问他那幸运草后来怎么样了？弗莱答道，我把它藏在一个很隐蔽的地方，没有向任何人透露过，就连保安也不知道。如此说来，幸运草还可能在原来的地方，也就是旧纽约的废墟里。因此，弗莱当即决定要把它找回来。就这样，快递小队来到了旧纽约入口，弗莱宣布自己的厄运正式结束。来到旧纽约，弗莱兴奋不已，大叫霍华德·斯特恩名不副实。这里指的是美国著名节目主持人，并讽刺朱利安尼市长。看到以前的旧街道，弗莱想起了过去，记得小时候有一天，他和哥哥都想参加霹雳舞大赛，所以为了获得参赛名额，在街道选拔中，哥哥抄袭了弗莱的舞步。弗莱非常生气，想着既然哥哥什么都要偷自己的，那就7倍速投倒立旋转，他总偷不来。哥哥认为弗莱在乱说，没有人能赚到4倍速以上。但当弗莱戴上了幸运草后，他的确是赚到了7倍速。伙伴们开始对弗莱刮目相看，哥哥却对弗莱大打出手。会议结束，弗莱准备回到以前的家，但由于到处都是废墟，他已经辨别不出家在哪个方向。好在班德说他有办法。随后，弗莱和莉拉坐上了开往布鲁克林的班车，来到熟悉的老街区。弗莱回忆满满，突然一位变种人出现，他问弗莱：“你认不认识安迪·高曼？”弗莱回答：“认识，他就是我的邻居。那正好，我是他的变异。” The short answer is, I'm teaching. 接着，3人终于来到弗莱从小长大的老屋。原来年幼的弗莱向爸妈告状后，为了幸运草不被哥哥找到，将它藏进放在了唱片保险箱的早餐俱乐部的原声碟里。如今放唱片保险箱的储蓄室已是废墟一片，可惜弗莱爸爸还用很多年把这里改成了防空洞。弗莱迫不及待来到保险箱前，但因为时间太久，保险箱已经打不开了。在班德的共振频率下，保险箱才得以打开，可幸运草还是不见了。弗莱断定是哥哥偷了它。莉拉说：“你怎么知道它没有被分解？不过既然这里的其他东西都在，那也不排除有人拿走它的可能性。”就在弗莱郁闷为什么哥哥会这么恨自己的时候，一个雕塑出现在3人眼前。弗莱仔细一看，发现是哥哥，而且他的领子上还有幸运草，这让弗莱更加坚定哥哥是个小偷。莉拉却表示，那为什么碑铭上写着菲利普·基·弗莱？难道哥哥也偷了弗莱的名字？不仅如此，碑铭上还写他是第一个登上火星的人。这一切都让弗莱愈加恨哥哥，觉得他偷了自己的人生。现在又弄断了弗莱的手，弗莱认为不能就这样算了，他将雕塑搬回公司，然后当着大家的面斥责哥哥偷了自己飞向太空的梦想。虽然今天早上他还去了太空买了甜甜圈，而教授的互联网浏览器在听了弗莱的讲述后，为大伙找到一部关于菲利普·基·弗莱的电影。从中大家得知，菲利普·基·弗莱是一名宇航员、慈善家、企业家，是一个真正值得称颂的伟人。他打出石油，发家致富，与冰岛超模放纵后，他又和自己的摇滚乐七叶获得了10大金曲。如
如今，菲利普基·弗赖和其标志幸运草一起埋葬在空间轨道草地国家公墓里。弗赖听后，立马拉上班德和莉拉去盗墓。他不知道，其实在他消失后，家人们都很难过，哥哥也不例外。因此，为了纪念弗赖，他决定在弗赖留下的杂物里选出一张唱片，在自己的婚礼上播放。谁知竟然无意翻到了弗赖的一张画，画上表明弗赖想要长大后去太空。于是哥哥将这张画收了起来，并在保险箱里拿出唱片《早餐俱乐部》时，发现了弗赖的幸运草。另一边，快递小队已经到达了空间轨道墓地。莉拉想不到弗赖哥哥被埋在了世界英雄区，弗赖却还是以为躺在这里的应该是自己才对。很快，三人找到菲利普基·弗赖的墓，只见墓碑上写着最早的火星人。弗赖看后表示，一切都是谎言，他才不是最早的，他也不是火星人，他甚至都不是菲利普基·弗赖。话毕，三人开始盗墓。就在弗赖干得起劲的时候，墓碑上的草不小心被他碰掉了一块。他弄掉草，再次看下墓碑，原来哥哥从来没有偷走弗赖的任何东西。菲利普基·弗赖是哥哥的儿子，他之所以给儿子取这名，都是为了纪念弗赖，那个他每天都很想念的人。至于幸运草，则是哥哥送给儿子的礼物。墓碑上的字也说明，菲利普基·弗赖继承了其叔叔的名字，以发扬他的精神。最后，弗赖把班德找到的幸运草再次放回了侄子的墓中。世间兜兜转转，寻寻觅觅，遇到过无数人，碰到过繁多事，蓦然回首才会发现，总有一个人，他绝不会因为某一件事就讨厌你、离开你。家人更是如此。虽然在没来未来之前，弗赖总是和哥哥打打闹闹，哥哥也总是喜欢欺负弗赖，但是在哥哥眼里，弗赖一直都是他最爱的弟弟。他会愿意让儿子顶着弗赖的名字生活，只为纪念弟弟，发扬他的精神，会愿意把弗赖小时候的一幅画当作宝贝，并一直记在心里，然后让儿子实现弟弟的梦想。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父母，兄弟姐妹大概就是世界上最了解彼此的人吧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